诸位宾朋，诸位好友，欢迎大家共同莅临宋府齐府的婚礼大典。今日设宴邀亲友，举觞称贺，赞佳偶，欢迎各位。我齐思乐愿意成为宋浩宇的妻子，无论疾病还是健康，无论贫穷还是富有。我知道你们家条件很好，但是我们家思乐也是我和他妈妈把他精心培养大的，我们没有要思乐去相过一次亲，直到生命的尽头，只想他能找到真心爱他。我宋浩宇愿意娶齐思乐为妻，无论疾病还是健康。你在演戏，没有爱的婚姻都会照顾他。你娶她果然另有目的。真的爱一个人的时候是什么样子，我是见过。我宋浩宇向您二位宣誓，我将会照顾您的女儿，接受她，支持她，呵护她，一直走下去。新郎，请问你的新娘戴上戒指。忘了这个流程，你准备怎么办？萱萱，谢谢萱萱。希望以后可以帮你把你心中所想的无形无影的事情都变成真实。我花了钻石那么大，你就真的一点不差的照着做？萱萱都告诉我了，那些作品都是你的宝物，也是为了萱萱才搁置的梦想，不是吗？来吧。人说爱情总是来得措手不及，这一刻我信了。
刚刚好像喝了不少酒，要不好了好了，马上到房间了啊！我不要回房间，我要爸，你是根本就不喜欢参加婚礼的，我的心很痛。为什么呀？四儿结婚我也很开心啊，我也很舍不得的，但是我必须要见证他一生中最幸福的时刻，所以我就坚强地陪在他身边。你说，哎，我勇敢不？勇敢。你先下来。慢点儿。咱们有话回房间再说，好不好？你自己动。好有安全感哦。我有安全感。你真喝多了。上次你把鞋子放到我家门口的时候，我就知道那个才是真正的你。看似浪荡，其实心里会默默为别人着想。你其实很希望被爱。你这样我有点不太习惯了。你就像一个小朋友。你别这样对我笑啊。那你的男友怎么样嘛？好了，立正，立正，回房间休息。你大半夜来我这干嘛呀？你大半夜的竟然一个人睡。今天这场婚礼看得我眼睛都红了。浩宇，我好久没见到你对感情那么认真了。你看，我早就说了，你就应该放下过去，好好面对眼前的爱情。都晚了，还记不记得你在餐厅跟我说的话？在不久前我也跟他坦白了，我和他约定好，互不干涉对方的生活，不问过去，不谈未来，所以今天他只是在配合我演戏而已。不是，你们都是夫妻了，就不能好好过日子吗？没用的，我们的婚姻没有爱情的，所有都是假的。你知道今天为什么我没有读那段誓言吗？那是因为我根本就读不出来，所以我才和他父亲说我会对思乐好，因为我只能给出这个承诺，别的我也给不了，但我知道我一定会善待他。也许我从一开始就做错了。